传递健康，共享美好生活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朋友小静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还不错的话，欢迎您的订阅。在我们日常生活中，有很多中老年朋友早上起来总有那么一口痰，甚至有一些人喉咙里面有很多很多的痰，总是吐不完。其实这个痰是怎么来的呢？如果你是这一类人群，一定要有一个认识，其实这个痰是湿组成的痰，不管它是湿也好，痰也罢，其实它们是同一类的东西。那么痰湿是怎么来的呢？很多人认为痰湿是喉咙的问题，其实痰湿是肺的问题。在中医里面认为肺是储痰之器，脾才是生痰之源。这个肺其实跟我们的脾有很大关系。中医里面所讲的脾，除了消化食物，叫做运化水谷，除了这个功能以外，它还有一个功能叫做运化水湿。如果是我们脾虚了，那么运化水湿的能力就会下降，这个时候体内水湿就会积聚下来，水湿慢慢积聚就会变成痰，所以喉咙总有咳不完的痰。所以治疗这个痰多问题，就一定要健脾祛湿，把脾给健运起来，这样它运化水湿的能力才会强，水湿才会少，痰也就没了。这是第一个方面。那第二个方面就是这个痰也叫做阻滞气机，意思就是说它会导致气堵在那里，这也是痰的一个特性。那么这个气堵在这里，反过来也会影响痰更难去除，所以它们是相互影响的。我们想要去除这个痰湿，就要用一些健脾祛湿的药物把它们组合在一起，才能把痰标本根治。今天在这里分享一个食疗方法，将它们煮一煮当茶喝，可以起到健脾行气，又能燥湿化痰的作用。首先来准备一小块生姜。生姜不仅是我们日常生活中的调味品，它还具有非常好的药用价值。生姜味辛，具有发汗解表、温中止呕、温肺止咳、解毒的功效，而且还具有醒脾开胃、增进食欲的作用。民间也有少吃3片姜胜过人参汤的说法，说明生姜应该在早上吃比较好。一天之计在于晨，早晨人体的阳气生发，需要提高一天的精神去工作，因此早晨吃生姜对于补充阳气、提神醒脑是特别有效果的。生姜入脾胃经，具有开胃助消化的作用。吃生姜还可以驱寒，特别是当天气出现变化时，吃上几片生姜，能够通阳御寒、温脾暖胃，激发脾胃的消化吸收功能，散发体表的一些寒气，这样可以有效地预防感冒、咳嗽。特别是一些胃溃疡、虚寒性胃炎的人，经常吃一些生姜，能够有效地改善胃炎、恶心的症状。接着再来准备10克陈皮。陈皮可以健脾理气、燥湿化痰。理气的意思就是当人体气机运行不通畅时，陈皮可以理脾胃积气，陈皮可以提高脾胃的运化能力。另一个作用就是燥湿化痰，就是说正常吃的食物以后就变成营养物质，但是当我们吃的食物变化不彻底的时候，就变成了痰，我们叫做病理性产物。陈皮可以将多余的痰运化开，运化得更彻底，所以说陈皮总体来说是助消化、助运化的药物。尤其是肺部有痰、肺热咳嗽的时候，可以使用陈皮水。陈皮可以帮助我们去除肺部的痰液，让肺更加健康，让喉咙也更加清爽。接下来再来准备1小把百合。百合性寒，具有补肺阴以及清肺热的效果，有助于缓解阴虚肺燥引起的干咳少痰、咽喉干燥、声音嘶哑、咳血等症状。百合味甘，入心经，既可养心肺之阴，又能清心肺之热，还有一定的安神效果。
所以可以治疗虚热上扰引起的失眠、心悸多梦、神志恍惚。尤其是在冬天，天气比较干燥，可以多食用一些百合，帮助我们润肺止咳、防秋燥。百合也可以帮助我们清心安神、养心神。如果经常躁郁不安、心情郁闷，或者是心慌心悸，食用一些莲子百合可以帮助我们来调节这些症状，是非常好的食补食材。接下来再来准备10克茯苓。茯苓可以利水渗湿、健脾宁心。茯苓可以帮人体把湿气从小便排出去。茯苓既可驱邪，又能扶正利水而不伤正气，所以茯苓是一味平补脾胃的药物。茯苓可以利水消肿，它可以治疗各种寒湿导致的各种水肿，尤其是糖尿病人群导致的水肿问题，使用茯苓入药效果是特别好的。并且茯苓善于渗泄水湿，所以对于痰湿气胀也有一定的治疗效果，尤其是对于脾胃虚弱有非常好的调理效果。因为痰湿气胀导致的脾胃消化非常的弱，肺部有痰，可以使用茯苓来进行调理。用茯苓加上甘草一起煮水，对于痰湿脾虚的问题是有特别好的效果的。在日常生活中，如果是痰湿引起的湿气重，痰液比较多，很多痰排不出来，像这种情况可以使用茯苓来煮水。茯苓利水而不伤正气，对脾胃也没有伤害，还可以保护脾胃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食材倒入养生壶中，然后再加入适量清水，把食材煮上20分钟。朋友们、家人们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您的支持和鼓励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。20分钟之后，这个水就煮好了。这个水呢，对于肠胃、脾胃运化或者是痰湿问题都有特别好的调理作用。经常喝一喝，你会发现痰液排干净了，喉咙清爽了，脾胃也更加好了。但是需要注意，这几种食材都是属于温性食材，所以热性体质要少喝，以免加重湿热症状。另外，茯苓和陈皮搭配起来可以调理肠胃、健脾宁心。如果脾胃虚弱的朋友，可以使用茯苓和陈皮来煮水喝，效果是特别好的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。